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斌。说到国产某个品牌的筋膜枪，这个品牌的筋膜枪还真没见过。它的故障是能够正常的开启和关闭，但是现在无法充电。我们看一下它的具体故障原因。先看一下它的名牌，名牌显示应该是16伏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充电器，充电器也是16伏的。插上电，先看一下这块电源输出端的电压是否正常，是不是它损坏造成的无法充电。经过检测，它输出端的电压显示16.8伏是正常的。我们再将它插上筋膜枪，给筋膜枪充电的时候，发现筋膜枪完全没有反应。我们需要再看一下多功能表有没有充电电流。看一下多功能表，上面显示充电功率为0，说明无法充电。现在无法充电，我们就需要拆开看一下它的内部情况了，是里面的充电小板还是电池堵出现了故障。拆解的话，我们看一下它底部贴纸的下侧应该是有螺丝的。揭开贴纸，它的下侧有2颗固定螺丝，我们需要将它拆解开，看一下内部的情况。打开底部外壳之后，可以看到下侧是一个充电的小板。用万用表测试一下这个充电小板电池连接段只有 13.4 伏，明显电压低。将这个电池连接排线给它拔除掉。我们需要再测试一下这个电池连接端它的排线电压是否正常。经过测试，电压依旧是 13.4 伏，明显电压低。插上充电器，测试一下这个充电小板的电压 16.7 伏，是能够正常充电的。像这样的情况很有可能是里面的锂电池堵或者保护板出现了故障，我们需要继续拆解开看一下内部情况。它的锂电池堵从下侧的部分好像无法拿出来，我们需要看一下从上侧给它拆解开。这款筋膜枪我也是第一次拆解，看了一下它上侧的外壳好像是卡扣进行固定的，但是用撬棒撬了之后发现能撬动，但是里面很紧。其实它后侧显示屏的位置是一个贴纸，贴纸的下侧是螺丝进行固定的。将螺丝拆解掉之后，就能够将上侧的外壳打开。打开之后可以看到上侧是它的电机部分，在电机部分的下侧才是它的锂电池部分。拆解的话，需要先将电机的4颗固定螺丝给它拆解开，然后将前端滑块与电机连接的这个部分也给它拆解开。拆掉螺丝之后，就能够将电机的部分取下来。电机的下侧有一个金属的挡板，挡板的下侧应该就是它的锂电池。拆掉螺丝之后，拿掉挡板，可以看一下这个电池堵就能够从底部推出来。它是由4块电池串联组成的一个电池堵。我们需要将保护板上的贴纸给它拆解开，从保护板的位置测试一下这些电芯，看看有没有问题。如果电芯没有问题，再看一下保护板是否有故障。拆解掉绝缘之后，我们测试一下电芯的电压情况。第一块 3.1 伏，第二块 3.1 伏，第三块 3.2 伏，第四块 3.8 伏。从测试可以看出，很明显电池堵的压差很大，达到了差不多 0.8 伏左右。像这样的电池堵有可能一充电就满，或者说一放电就没。还有的保护板对这个压差有一定的保护，压差大的话就无法充放电。接下来我们准备先更换一下它的电池堵，将电池堵与保护板的连接叶片给它拆解掉，然后按照这个旧电池堵的连接方式连接新的电池堵。新电池堵使用的国产某个大品牌2000毫安时10C 放电倍率的动力电芯。其实它的连接也比较简单，就是4块电芯进行串联。首先捡取合适长度的连接叶片以及合适长度的中间电压检测叶片。由于这个筋膜枪它的功率不是很大，所以说主叶片的话 0.15 毫米厚5毫米宽就可以。中间电压检测叶片为了便于连接，可以选择 0.1 毫米厚3毫米宽的镀镍钢片。在点焊电池堵的时候，完全按照旧电池堵它电极的方向以及摆放的位置进行连接，这样子连接完成之后才能够直接装到原来的保护板上。旧的电池堵是2块电芯竖着串联完成之后，再将2串电芯进行一个串联。电池堵中有电芯贴合在一起的时候，一定要在相邻的电芯之间加上绝缘纸或者说双面胶，一是对它们固定，二是增加它们的绝缘能力，避免发生短路。准备好电池堵之后，需要将电池堵与保护板相结合的位置贴上轻颗纸，增加它们的绝缘能力。接着将旧保护板上连接叶片的位置将它打磨平整，便于后续的焊接。然后将保护板放置到电池堵上，保护板上的 B 加对准电池堵总正极， B 减对准电池堵的总负极。它还有3个中间电压检测叶片，也需要给它相应的安装上。装好保护板之后，测试一下保护板输出端的电压，显示是 14.7 伏，是正常的，没有问题。接下来就可以将这块锂电源重新给它绝缘，并且塑封起来了。新的电池堵做好绝缘之后，我们先给它插上充电器，然后装在主机上，看一下它的充电功能是否正常。插上电之后，它的屏幕已经正常的充电显示，再看一下多功能表，功率19瓦左右，也能够正常充电。
下面需要将这个锂电源重新给塑封起来，用的是热缩膜加热封枪。塑封完成之后，需要将它重新装回主机。我们需要装上电机，看一下它的放电功能是否正常。接上控制板之后，点击开始按钮，它的屏幕已经正常的点亮。点击开始，筋膜枪也能够正常运行了。这样的话，这个筋膜枪就维修完成了。它的故障原因就是由于里面的电池堵压差大造成的。最好的维修方法是给它更换。如果只做一个均压的话，有可能用不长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。朋友们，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。那么就拜拜喽。